60秒。咱们两个也在一起快2年了，你对我的好我心里都知道，因为我这个人你也清楚，我不会说太会说话，但是我只想说咱俩一心的过下去，一起白头到老。在我们在一起的这1年多时间里，经历的特别特别的多，我觉得我总是想让你成熟一点，就什么事儿不用我去替你想，我还是希望你能够成熟一点，办事儿能够稳重一点。都是吃的啊！啊，女生说说你那回忆是啥吧？那是我昨天做的一份水果捞，之前我们在同一个单位的时候，他每天下班特别晚，平时也没有吃水果的时间，每天就想着说做一点什么东西给他送过去。啊，感情是两个人的，你总是这样让我牵着你走，我真的会很累。啊，也许你改不掉，这可能就是我给你做的最后一份水果捞。你那是什么呀？我那是一份凉皮儿。啊，啥意思？就是过年之前吧。啊。然后他当时是晚上给我发微信告诉我说我想吃凉皮儿，因为那会儿我是在上班嘛，天天得12点多能下班，然后我休息的时候了，我就回去给他送一份凉皮儿，就是说持续这样的话我持续了1个月啊。我只希望呢他拿到这个凉皮儿呢，他能知道我在尽力对他。行吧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请关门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、腾讯视频、爱奇艺、搜狐视频观看节目的完整内容。来吧，看他们自己的选择，请开门。哎，小子，当着这个全国观众的面，你给介绍一下你身边的这位女士呗。这位是我的女朋友。行了吧，姑娘，过了坎儿吧。来，有请小话筒，有请。谢谢你。接下来我们见证属于这一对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咱们两个好好在一起吧，我会尽量的去改一改，然后也希望你别再发火了。我希望我们能一起白头到老。没有谁能取代我心上，也有一个专属天使。我哪里？谢谢老师，祝你们幸福，请回吧。谢谢老师，谢谢老师。